石大娘，石大娘，石大娘，什么事？那几个人我会想办法。哎，不是，之前咱们不是在陷龙坑的一条矿道里挖出一颗灰玉岩的奇怪水球吗？它又显示了什么？是咱们村子。我早已传令你们避开齐和玉金州，为什么还要现身攻击？统领，我等只想将他们暂且困住，争取时间抢运最后一批龙晶，并无意伤他们性命。此地已被鱼族和镇武盟盯上，既然龙晶已尽不足，立即撤回玉界树。是。小秀儿，你烦不烦？不烦。小秀儿，终于想了。不想理你。这不是理了吗？你执着于铲除妖魔，却始终不肯去了解妖魔。须知，知己知彼，百战百胜的。狡辩。到了鱼族地界，可得收敛点心思。我不是白痴。金州，快看！那是什么？啊，明姑娘，你醒了。多谢骆家主关心。小月在惊讶什么？看那边。Thank you.
天上飞着一个城，还包在了水里。这就是天晴之海，我们鱼族的家。只有此物，凡人也可在城中活动自如。下去吧。就是上次我来过的地方，可是别路环不让我说出来。跟我来。萧条啊！大难之前，天晴之海可说是海中明珠。唉，旧事不提也罢。居堂主对鱼族女子真是情有独钟啊。我们鱼族姑娘敢爱敢恨，你对谁有意就去对她说，要是情意相投也是件美事嘛。
少祥姑娘。你好。齐。此乃我族君上祝语。真是齐的娘亲，齐乃吾之骨血。那我呢？真是齐的护生。君上，臣下擅自将护生之事告知少君等，稍后再向君上请罪。不错。郑军，你们说我这信啊，证明给我看啊！君上都亲自回答你了，你还想怎样？你当你是谁呀？谁稀罕你们啊？我当我是谁？还请少君尽力催使体内的力量。证据，那就努力感受少君的力量，试着与之协调。金昭，齐，这种感觉就像是跟齐连在了一起。金昭，小爷。少君之间的共鸣就是护生的证据，如果是别的你可以说是我们作假，但你自己的感觉总不会骗你吧。还有共鸣会消耗大量生命力，对身体造成巨大压力，如果身体状况不佳，甚至可能危及生命，最好不要擅自尝试。金昭，你没事吧？刚才我觉得好难受。护生，金昭，君上，等月金昭接受现实还需时间，可否让我等在天晴之海暂住几日？硕玄，是。
林渊，吴方才是否又失控了？是，君上，前任女王灵叶曾对我笑言，她在梦中与上古神识相遇，那神识虽然强大，却单纯温良，她视那神识如妹妹一般。有赖君上，天晴之海才能延续至今日，还请君上不要放弃希望。多谢姑娘。小十方，此地是妖界，小心采花不成反成花肥。我他们似乎对我们并无敌意，我想巨兄只要依礼行事，应无大碍。小秀儿，你倒应多和此地居民亲近亲近。师叔是想逼得我按捺不住杀意，害你们全丧身在此处吗？月兄，不要紧吧？你我都不是他此刻所需要的。硕璇姑娘，
是碍眼，讨厌。哼，还是你们让人开心。硕雄姑娘，你干嘛老跟着我？喜欢我？这个，那个，我们鱼族崇尚的是英雄豪杰，你，哼，我现在也比以前厉害了呀。那好，我们来打一场，你要是赢了，我就让你喜欢；输了。就有多远滚多远。打不打？现在是不够厉害，可我会努力变得更厉害，总有一天能变成大英雄、大豪杰。所以，你这人也有点意思。哎呀，烦死了！这些小家伙挺可爱的，你要不要摸摸？鱼身上又滑又黏的。太恶心了，滚开。不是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是想说那个。好像有石方的声音。秦昭，你跟我说话呀，你别不理我呀，我会怕的。是因为我把你变成了护身，怕你失忆，你气我了吗？对不起，你打我吧。
金昭，你老说我是笨蛋，可是护生的事我觉得不是那么糟的。如果我没把你变成我的护生，那我早就被带回来了，就不能跟你在一起了。那样的话，至少我是不开心的。要不你就当我是你的护生吧，保护你，听你的话，我愿意啊。那我去问祝鱼有没有办法让我当你的护生。金钊，顾寒江带我们去寒水的时候，我还想花开并蒂，我们一定是要照顾你的，原来是这么个命题，找了这么久的记忆，没想到这么突然的找到，还是这么个结果，我以后要做什么？心中什么了？我们和赵武王的人一起去了一马河，习惯了没见到贤妻。好了，金昭，你不是不知道做什么吗？那我们就还是跟着你看见的东西走吧。嗯，也好，有点失足，心里可能就不会这么苦。不管怎样，总比待在这儿好。在这儿我算是什么玩意儿？你是金昭啊？我说错了吗？嗯，没事的，都会好的，没事的。我真是还不如你这个傻瓜。我是谁？我是月金昭。金，无论我是谁，是什么人，你都会留在我身边吗？当然了。就算我找不回过去的家人朋友，至少还有你在。我一直在啊。
岳兄。我没事，让洛兄担心了。那就好。啊，对了，贤卿和明姑娘呢？贤卿说出去逛逛，明姑娘在里面，好像还在因为强行带来天晴之海而生气。月姑娘你，月姑娘之后要何去何从，可考虑好了？齐当然要和我在一起。可月姑娘是子国君上的女儿，虽然她给我的感觉很温暖，可我都没怎么见过她。有记忆开始，我就是和清昭在一起的。那个女王生气时很可怕，要是她不准你走的话，其实今朝留在这里也可以吧。在这儿，在那些海马看来，我算什么？既然如此，你们还是早点向祝宇说明去意才是。明早我们就去找祝宇安排，然后马上离开。赶紧去找找，这有什么好吃的？就知道吃。此地住民似乎对我们没有敌意，我想大家小心些，到处去逛逛也无妨。